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今仔日是2023年5月20号。今仔日的经文是诗篇93篇，列王记下卷第2章13节到15节，约翰福音第8章21节到30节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三角分享的主题是自由拥有。上帝是什么人？基督徒要安怎来介绍上帝给朋友？其实这个问题，摩西问过啊。摩西问上帝讲：当我去到甲以色列人讲，恁的祖先的上帝找我来到恁遮，因会问啊，伊的名是啥物货？迄个是我要安怎来回答？上帝讲我是创世成终的主宰，你去甲因讲，迄位创世成终的主宰找我来到恁遮，我是上主，是因祖先亚伯拉罕、以撒、雅各的上帝，我找你到因遐。这就是我的名，直到永远，世世代代拢要安尼来称呼我。这是记载伫出埃及记第3章13节到15节的经文。拄则读的是现代中英译本的翻译啦吼。咱比较较熟悉较熟的翻译是和合本这个翻译吼，第14节安尼讲，上帝对摩西讲：“我是自由拥有的，自由拥有的啦吼。”你要安尼对以色列人讲，迄个自由的来找我到恁遮来。这句话伫 NIV 的翻译是 "I am from myself" 吼 ，"I am from myself"。伫较古典的翻译 KJV 的翻译是 "I am who I am"。对于一般的人来讲，上帝确实是真学得理解甲接受的。到底什么是自由拥有？咱讲伊是自然就存在，伫自然的中间就已经存有的。会通讲伊是对上古早就已经存在，民间宗教讲盘古开天啦吼。伊上早就存在，现在嘛存在，一直到将来伊永远还阁存在。这就是一个自然存在，无需要人去甲伊供养，也无需要人去甲伊拜，嘛毋免去甲雕刻。伊是伫即个空间，大自然的空间的中间，自然的存有。就一般人来讲，因拢较追求目睭看会到的角度，的确是真困难理解即种的角度咧讲的上帝。大多数的人需要看见，才愿意相信，嘛因为安尼，伫济济的宗教中间就有迄个偶像的存在，也亲像多马伊咧要求爱要看见共款，也好呐，亲像今仔日另外一位的经文123伊所求的，圣经记载讲，伊捡起来以利亚身上所落落来外衫，然后倒转去。徛伫约旦河的河边，伊用以利亚的外衫来拍这个河水，讲上主以利亚的上帝伫倒了。然后又搁拍河水，水就分开，伊就行到河的对岸去。亚里哥来的50个先知远远地看，就讲以利亚的能力伫以利沙的身上啊。
因就迎之伊拍败伫伊的面前。事实上呢，就亲像前礼拜日咱提到着《使徒行传》17章的这个记载，保罗伫雅典伫世的时阵，伊看到因所敬拜一个袂捌的上帝。保罗就趁这个机会甲因讲，保罗踮伫迄个阿勒伯古的议会顶悬，伊安尼讲：雅典的人民啊，我知恁伫逐方面拢表现出真趣味伫宗教的热情顶悬。当我伫城内底四界咧行踏的时阵，看恁所崇拜的场所，竟然发现有一座坛，顶面刻献互毋捌的神明。我现在要甲恁讲的就是，即位恁所毋捌，却伫敬拜的中间的上帝。即位创造天地甲其中万物的上帝。就是天地的主，伊无住伫人所起造的殿宇，也无需要人任何的供应，因为伊家己就是将生命、气甲万物拢赏赐互人类的。伊对一个人来做出万族，互因来散伫整个的地面上。并且因为着因大声来定年限甲大的界限，因安尼做是要爱因来找求上帝，或者是会通伫这个憔悴中间来憔悴着伊。其实上帝甲咱每一个人的距离拢无远。保罗讲甲真清楚，上帝无需要被雕刻，无需要互人来供奉，嘛无需要住伫人的手所做的殿院内底。伊实在是离每一个人拢无远。上帝事实上就住伫你我的心内，看起来是上远，因为看袂到。实际上是上近，因为伊就活伫你我的心里。约翰福音第8章21节到30节记载着耶稣基督甲这犹太领袖的对话，谈论着耶稣基督将来要去的所在。耶稣讲：“我要去啊，恁要找我。”但是恁将来死伫家己的罪中，我去的所在，恁袂会通去。虽然是安尼讲，但是因无法度明白啦。接续的经文伫23节到24节，耶稣基督安尼过来回复犹太人的领袖的话讲：恁是对地面上来，我是对天顶来。恁属伫这个世界，我无属伫这个世界，所以我讲，恁将来要死伫家己的罪中。如果恁毋信，我就是迄个自有永有的迄一位，那安尼恁就要死伫家己的罪中。后面耶稣基督佮继续来回答犹太人的领袖的话讲。因无明白耶稣基督所讲白的代志，所以耶稣就甲因讲：当恁将人子举起来的时阵，恁就会知我就是自有永有的，并且知我毋是凭着家己做什么事，我只有讲爸所教导我的，差遣我来的迄一位甲我同在。伊并无放杀我，互我孤单，因为我对头到尾做伊所欢喜的事。后来伫这听的犹太人的领袖的中间，就有人听见耶稣所讲的话，
因就相信啊，因就接受伊是迄位自有拥有的上帝，并且是甲人同在。你有相信吗？当然，这无简单啦，吼，无容易。但是耶稣基督透过甲多马所讲的话，今仔日嘛咧甲你我讲，伊讲，迄个无看见就来相信的有福气啊！愿咱拢会通成做迄个更较有福气、上帝恩福的人。诗篇93篇，上主做王掌权，伊用威严做三千。上主用威严做三千，用气力做大厦。伊建立世界，世界永远袂摇动。你的宝座古早就建立，你对永远就已经存在。上主啊，大水在野涌，大水野涌出大声，大水野涌哗哗吼。上主伫天顶显出威力，赢过海洋的大涌，赢过大水哗哗吼的声。上主啊，你的界面确立袂会改变，你一定神圣直到永远。恳求上帝帮助阮会人认捌你，无需要透过人的手所刻的偶像。互阮愿意真单纯的相信，领受你所显示的救恩、平安甲祝福。感谢基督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来求，阿门。